Hello， 亲爱的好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魅力导演林美玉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快速祛斑、快速美白配方大公开。是的，没有丑女人，只有男女人。各位看到画面上的照片，真的是我，真的是我。再讲一次，真的是我。最左边呢，大家看到我的眼尾的地方，还有颧骨的地方，是不是很大的斑呢？我从小呢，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斑呢，就存在着。那么后来呢，也不知道是化妆品的伤害，还是为什么越来越深，越来越深。到了3年前呢，其实真的很想去做整个这个脸部的美容。不过呢，我经由这个配方，非常省钱，而且非常快速的，一直到现在，都整个脸已经没有任何的斑点了。好，那中间呢，是我在使用1个月后的成效。那么各位，是什么样的配方呢？您是不是很急着想要知道了呢？来，首先我们先介绍我们这个第一个非常重要的芦荟凝胶，噔噔噔噔，芦荟凝胶30ml，请准备30ml，并且准备一个调和的这个器皿。那么把30ml的芦荟凝胶放进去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就要用非常棒的精油来做脸部的祛斑还有美白咯。好，我们今天选的是3支相关皮肤非常棒的有关抗老化、美白，或者是这个肌肤没有水分，或者是敏感肌肤来使用的3支非常棒的精油。首先，第一支精油就是我们的花中之后玫瑰精油，是的，一体黄金玫瑰精油，非常非常保湿。而且呢，美白的功能非常的棒。那么玫瑰精油呢，对于我们的敏感肌肤或者是干燥的皮肤的修复非常有帮助。我们要滴入2滴在芦荟凝胶当中。接下来第二支要跟大家介绍的是有上帝的眼泪之称的乳香。乳香是我个人非常喜爱的一支精油。当自己紧张或者是焦虑的时候，其实呢，调和一点，涂抹在心轮，非常非常的棒的。好，那么乳香呢，对于抚平皱纹、平衡油脂，或者促进伤口的愈合，那对于干燥皮肤或者是荨麻疹发炎的皮肤呢，都非常有帮助。那一样滴入2滴在芦荟凝胶当中哦。那么最后一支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檀香木精油。是的，檀香呢，大家想到的是什么呢？对，我们在冥想的时候呢，很多人会使用檀香木精油。那么檀香木呢，它对于我们这个保湿的部分呢，也是非常有这个功能的哦。那在抗皱或者是发炎的皮肤，都可以帮助这个修复。那么这檀香木精油呢，也是一样，2滴加到芦荟凝胶当中做调和。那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怎么使用呢？在睡前这个把它调一调，然后呢厚敷在斑点的地方，厚敷上去20分钟之后，记得也千万要记得一定要洗掉。厚敷20分钟后一定要洗掉。那如果你有感觉非常刺的时候呢，一定也要赶快把它洗掉。好，那么这是在修复的时候，1周呢我们使用3次，大概隔1天呢可以使用1次。好，那在睡前的时候呢，我们还可以再把玫瑰精油2滴加到晚霜当中，15ml的晚霜把它调一调，那可以一直常态性的使用。所以呢，这个玫瑰精油调在晚霜当中呢，直接呢涂抹之后不用再洗掉了，就直接让睡眠的时候让这个玫瑰精油去修复我们的皮肤。那以上的配方已经跟大家分享完毕了。除了跟大家分享这个外用之外呢，也要跟大家分享就是
内服的部分。我自己呢，在每天睡前都会喝一瓶，含有这个一瓶当中含有1万毫克的胶原蛋白的这样的饮品。好，那么早晚呢会各吞一颗这个非常抗氧化的葡萄籽，里面呢有这个白藜芦醇，这个是非常抗氧化，对皮肤呢非常有帮助的白藜芦醇。这以上呢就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快速祛斑快速美白的配方。最后还是要提醒您按下订阅并且按下小铃铛，这样才不会错过任何精彩的内容哦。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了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